第102集。听了这话，广陵王失笑道，是啊，我的确该补补。对了，爷爷，你的家在什么地方？杜九妹好奇道，看这人气度不凡，应该不是一般人。距离这里200多里地，我带你们去我那好不好？广陵王转头看向在一边蹦蹦跳跳的杜九妹，杜九妹摇摇头道，我们不会去的，我爹还没来，还不能完全证明我们就是你的后人，等爹爹回来，爹爹若是同意我们就同意，爹爹不同意我们也不同意。杜九妹脆声道，爷爷，若是我们不是你的后人，你也不要因为我们不是而不高兴，好人有好报，爷爷一定会找到自己的儿子的。广陵王摸摸杜九妹的包包头，嘴角上翘，证明身份的木牌和虎牌在，加上恒武打听到的杜大山和他30多岁时的画像很像，再加上一个像灵儿的小酒，他已经可以肯定这杜大山就是他和灵儿的儿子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广陵王应下，那我们拉钩100年不准变。杜九妹伸出自己的右手要跟广陵王拉钩，尘封已久的记忆随着那个小小的手涌上心头。笑哥哥，长大了你做我的夫君可以吗？穿着淡蓝色衣服的小女孩也是这样的小肉脸，也是这样的甜美笑容。好，长大了我娶你。那我们拉钩说话算话，100年不许变。两只手拉钩，有趣而又真诚。那么久远的记忆不是忘记了，而是太幸福舍不得拿出来回忆。杜九妹看着出神的美人爷爷，知道这人想必是从他的相貌想到了另一个人，只是谁这么倒霉跟他长得一样小肉脸。等到有机会，杜九妹准备问问这人当年谁这么悲催，居然和他长得像。两人拉钩之后继续在作坊里四处转转，杜五郎忙里忙外，并没有时间给他们介绍，都是杜九妹在一边介绍。等到杜九妹和广陵王杜孝从酒坊里出来，恒武来汇报已经派了50个人去西北找杜大山，他是异姓王，不能随意离开自己的封地，否则会被视为图谋不轨，更别说去西北种地了。虽然广陵王不能去，但他可以派手下去保护杜大山的安全。爷爷，我爹爹身边有好多人，应该可以保护自己吧？杜九妹疑问道，难道父亲还会有危险吗？广陵王摇摇头道，以前没问题，不过他的身份一旦散播出去，那就不好说了。广陵王笑道，这个小孙女貌似是在套他的话，他的灵儿可没有这么聪明。杜九妹眼珠子一转，又问道，爷爷，那你来这里有没有人知道，会不会有人来杀我们呀？话还没说完，广陵王拉着杜九妹小手的大手突然用力，啊，疼！杜九妹皱眉，美人爷爷又受啥刺激了？广陵王听到杜九妹的声音才逐渐放松，说道，放心吧，没事的，我可以保护你们。他在封地上有30000兵力，暗卫的数量已经达到300人，人手够了。杜九妹点点头道，我相信爷爷。广陵王一怔，被人信任的感觉真好，灵儿当年也是如此信任他，可是他却没有完成自己的承诺。灵儿死了，儿子丢了。看到很多穿着黑斗篷的人站在门口，杜九妹说道，广陵王对恒武点点头，恒武便抱拳说道，是，属下这就去安排。见美人爷爷如此高冷美，杜九妹觉得好帅。对于杜大山家里突然来了很多黑衣人，村子里的人十分好奇，但大家不敢凑近看，只是远远地往这边张望。
杜长顺、杜清晨听到这事儿不放心，爷俩便过来问问，就看到正领着杜九妹散步的广陵王。爷爷，这是我父亲养父的大哥，是我们的大爷爷、大伯父，他们对我父亲从小多有照顾，我爹爹失忆了，还是大伯父带着五哥去西北把爹爹找回来的，和爹爹不是亲兄弟，甚是亲兄弟。杜九妹笑着解释说道，只是介绍到美人爷爷的时候，她不知道如何介绍了。广陵王微微眯着眼睛，看向杜长顺和杜清晨，只是点点头。辛苦你了，恒武，看赏。杜长顺、杜清晨一愣，分不清状况。敢问你是？杜长顺鼓起勇气问道，无缘无故给他们赏赐干嘛？倒是身边的杜清晨眼神好，仿佛从广陵王的脸上看到熟悉的面容，惊讶的张大嘴巴合不上。杜大山是我儿子。广陵王沉声说道，小九说你们对他们好，自然要给你们赏赐。果真是这样，杜清晨微微放心，上前两步笑道，不敢受大人赏赐，大山是我堂弟，从小和我情分深厚，若是拿了这钱，我们兄弟情分就变质了。杜长顺这时候才反应过来，喃喃说道，哎，怪不得大山这么优秀，长得好看，原来大山有个优秀好看的爹呀。杜长顺的话让杜九妹想起村子里的流言八卦，在爹爹的身份没有揭露出来之前，很多人都说杜婆子、杜长河那样的人怎么能生出颜色这么好看的杜大山。虽然杜长顺的话很糙，但听在广陵王的耳朵里尤为顺耳，道，既然如此，那就不赏了，等大山回来再续。谪仙般的高冷美人爷爷说完便转身走了。杜九妹虽然被广陵王拉着走，但人扭头说道，大爷爷、大伯父，晚上我让哥哥给你们送酒喝哈。好好。杜长顺连连点头，侄子家的酒就是好喝，见这些人并没有伤害大山妻小的事情，便不再多想。此时此刻，杜清晨的心里非常激动，这大山的家世这么厉害啊，刚才那人一身气派，一看就是大家族出来的。杜清晨为杜大山高兴的同时，仿佛也觉得自己的机会来了。父子二人回到家里，杜长顺想了想问道，清晨啊，我们是不是要跟族里说说大山的事情？瞒不住村里人，现在大家都在观望，既然他们得到了消息，自然应该跟老族长说说。杜清晨点点头说道，爹，咱们去跟族长爷爷说说，让他心里有个数。大山的家人找来了，势必要认祖归宗，想必族长爷爷会非常失望吧。原本大家都指望大山给杜氏一族争风光荣耀呢，现在杜大山是别人的儿子，认祖归宗之后，那就是别人家的孩子了，跟杜家没啥关系了。父子二人去了族长家里，跟杜老太爷说了这件事情。杜老太爷等人听了也是震惊不已，我的妈呀，这杜大山前半辈子受苦，后半辈子享了天福了。可惜了。杜老族长叹息道，十分失落。杜清晨见状笑道，族长爷爷，您相差了，大山有个富贵爹，对我们杜家更有好处，大家也都知道大山是什么样的人，宅心仁厚，不是忘恩负义之人。众人一听颇有几分道理。清晨说的是，我们现在帮不上大山，但也不能给大山扯后腿，现在大山还在西北，一切等大山回来再说。杜老族长沉声说道。且说杜九妹那边不一会儿已经带着广陵王看了家里大部分的财产，最后一个就是那几十头猪，离猪圈还老远呢，杜九妹都没闻到臭味儿。美人爷爷已经捂住了鼻子说道，
这是什么气味？哎，果然是养尊处优啊，闻不得半点臭味。那是几个叔叔养的几十头猪，等到年底可以卖100多两银子呢。杜九妹介绍说道。我爹说了，卖了这些猪给叔叔们说媳妇。美人爹爹皱皱眉，不准备去看那些阿杂之物，咽气说道。还是走吧。杜九妹见美人爷爷吃瘪，顿时起了逗弄之心，义正辞严说道。爷爷，你不能瞧不起猪，猪也是有尊严的。广陵王一愣，忘了那股气味，这猪还要人瞧得起啊，还有尊严，那些都是下里巴人寻常百姓吃的东西，他才不要吃那些阿杂的东西。现在上层的贵族都是吃鹿肉羊肉各种珍贵禽类，的确很少有人吃猪肉，即使有人买，那也是给下人吃的。爷爷，猪是很臭，但猪身上全身都是宝，猪肉可以吃，猪毛可以做刷子，猪粪可以做肥料。杜九妹解释说道。今天中午我就让七姐用猪肉给你做一顿红烧肉，你尝尝就知道了，好吃的让你把舌头咽下去。广陵王从来没跟小孩子接触过，有点跟不上杜九妹的节奏了，但他还是听明白了，他的小孙女居然要吃猪肉，这怎么行？那种东西不要吃。广陵王见拉不动杜九妹，两手一伸抱着走。杜九妹为了稳住身体，不得不抱住美人爷爷的脖子，离得很近，就可以闻到一股淡淡的檀香味儿。对比父亲身上的汗味儿，美人爷爷好香啊。中午的时候，宋明去买了半扇肉，给杜七妹送来了三斤排骨，剁得一块块差不多大小，大约2指宽，好几斤五花三层的红烧肉切成豆腐块大小，准备做红烧肉。排骨做成糖醋排骨，焖上红烧肉和大米饭。杜九妹和广陵王回来的时候，杨氏正在帮着烧火，杜七妹在做饭。杜九妹抽抽鼻子问道，爷爷香不香？广陵王鼻子微微一皱，不得不承认这股香味刺激他的味蕾，嘴里有了一丝口水，他已经不记得有多长时间有这种感觉了。是很香。广陵王点点头。呵呵，杜九妹笑得跟个小狐狸似的，就不告诉美人爷爷这是猪肉做的，等他吃完了再说。广陵王50多岁的人了，当然一眼就能看明白杜九妹古灵精怪的心思，宠溺地捏了一下杜九妹的小鼻子嗔道，调皮。杜九妹脸不争气地红了，美人爷爷太过制造气氛了。吃午饭的时候，一盘糖醋排骨，一盘红烧肉，一大碗青菜豆腐汤，还有一盘拍黄瓜，三菜一汤，营养健康。恒武在一边看着干着急呀，哎呀，主子怎么能吃这样粗鄙的食物呢，想要上前拦着，但被广陵王犀利的眼神拒绝了，因为他想了解这些年孙子孙女是怎么过的。杜九妹眼疾手快，嗖嗖嗖给美人爷爷夹了一块有肥有瘦的红烧肉，还有一块排骨，脆声道，爷爷吃啊，小九孝敬您的。广陵王看着碗里的肥肉微微皱眉，杨氏拍了杜九妹的小脑袋道，净调皮，您别生气啊。杜七妹担心广陵王生气，小声说道，不如重新给您盛饭吧。本以为广陵王会答应，可谁知这广陵王居然夹起一块排骨放在嘴里慢慢咀嚼，突然眼睛一亮，加快了咀嚼，吐出一块骨头，然后又去尝了红烧肉，虽然有肥肉，但一点都不腻。味道不错，肥而不腻。广陵王开始相信杜九妹的话了，的确很好吃，高手在民间啊。杜九妹得意道，爷爷我都说了，猪身上全部都是宝，而且高手在民间，农家小菜照样吃得很有味。爷爷等明天休牧，我跟八哥去抓鱼钓鱼，
我们烧鱼头豆腐汤喝。好。广陵王点头，虽然行为不符合大家规范，但颇有几分野趣。见广陵王对饭菜很满意，杜七妹非常高兴，吃饭的时候脸上一直挂着笑容。因为还没有认祖归宗，所以广陵王也不好住在院子里，便去不远处新盖好的房子居住。虽然房屋简陋，但恒武已经带人买了家具摆设好，勉强可以住。但每次吃饭，广陵王都是在杜九妹家吃的。翌日一早，李瑞带着小厮背着钓鱼的工具来找杜八郎、杜九妹一起去钓鱼，顺便给七妹送点东西。前两天跟着爹爹去县城，他给七妹买了一对丁香花金耳坠。看到杜八郎家里多了一个人，李瑞很是吃惊，小声问杜八郎道：那人是谁啊？你仔细看看就能看出来了。杜八郎小声回答，不是他不想回答，而是真的说不出口。不是对方太差，而是对方太好了，他不敢叫出口，内心深处还无法接受这样的人。李瑞上下看了广陵王，再联想之前未来岳父不是亲生的，人家亲爹找来了，顿时明白了，结结巴巴道：这是未来岳祖父吧？广陵王挑眉看向杜九妹，杜九妹一副贴身小秘书的样子，连忙回答道：爷爷，这是我家七姐的未婚夫，前不久我爹娘给七姐定下的，就住在隔壁的李家村。李瑞见杜九妹喊这人爷爷，连忙上前行礼道：爷爷，小子李瑞有礼了。嗯。广陵王上下审视李瑞，除了身份低下，其他还好。一行人去钓鱼抓鱼，广陵王也跟着去了。以前每次跟过来钓鱼，李瑞都能玩得很开心，可这一次被广陵王盯着，一直不自在。晚上捞鱼回来之后，找了个机会把耳坠交给杜七妹，便带着小厮告辞离开了。对于儿子没有在杜大山家里吃饭，李大地主和七世都非常好奇，一问之下居然知道了杜大山的亲爹果真找来了，貌似还是大人物。夫妻二人合计一下，准备一份厚礼让李大地主送过去，世世坐在前面不失礼。广陵王只是点点头，便打发了李大地主。李大地主这心里既高兴又是担心，高兴的是家里攀上了大人物，担心的是害怕杜七妹身份变高了，不要这桩婚事了。七世忍不住便来找前世打探，前世听说杨氏怀孕了，便挎着篮子里面装了30个鸡蛋，便亲自给杨氏送过来。门口有人把守，前世不敢造次，只得等人通报。杜九妹眼尖看到前世，赶紧把人带进屋。哎，虽然美人爷爷说这是为了保护他们，可现在把村子里相熟的人家也防着了。前世见到杨氏笑呵呵道：五郎娘啊，听说你这是有了。杨氏略带羞涩点头道：让婶子笑话了，都这把年纪了，活着又怀上了，都不敢见人了。这有什么，在咱们乡下小儿子比大孙子年纪还小的多的是。前世劝解说道，羡慕地看着杨氏，到这个年纪还跟个水葱似的，真好看。多谢婶子开解，雨分小让婶子破费了。杨氏歉意道：30个鸡蛋在乡下算不少的礼了。前世摇摇头，看看外面没人，小声问道：五郎娘啊，门外那些真的是大山的家人啊？杨氏点点头道：大山长得非常像那人，而且前段时间从那些知道大山身份的人那里得到2件东西，已经证明那就是大山的身份。那人已经派人去西北了，估计大山不久之后就会回来。哦，大难不死必有后福了，你看大山这福气大着呢，你啊以后福气大着呢。
前世恭维说道，从杨氏的话里得到了很多信息，不过想到这次来是七世所托，五郎娘啊，你看大山身份高了，七妹作为长女也跟着水涨船高，那之前定下的婚事……杨氏很聪慧，见前世说这话，想必是李家那里得到消息来打探风声呢。嫂子，我和大山当初就是看李瑞那孩子好，才给七妹定下的，只要李瑞那孩子一直可靠正直，以后不管七妹的身份是什么，这亲事都认，绝对不干那种背信弃义的事情。杨氏说了这番话让李家安心，杨氏本就是重信之人，现在认亲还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绝对不能妄自尊大，尤其是定好的婚事，李瑞那孩子好，断然不能退亲。果真在杨氏说了这话之后，前世眉开眼笑道，哎，我待会儿就跟我那好姐妹说，让她别胡思乱想，李瑞那孩子的确是个好孩子，和七丫头是天作之合。是的呢，否则当初也不会应下。杨氏附和道，四个孩子中只有七妹定了亲，现在家里来了一个亲公爹，五郎八郎小九的亲事他和大山估计都说不上话了。虽然老公公一直笑眯眯的，但杨氏却不敢靠近，丈夫不在家自然也不敢反抗。